为何能使出第一巫虫？自有我的办法。铁仙儿，你先解开雨师的毒，坐下来好好谈。等他死了，我再跟你谈。楚地，还不出手？我出不了手啊！ 正邪。是。也是。秦莲，我没事。你的灵气给了我力量。 因为你的力量不够强大，除非你有赤焰之火开路。我有。 圣邪巨剑乃是以赤焰之火炼成的灵气。此剑归属我们共木家。好重的杀气！它是剑，自然重杀伐之气。赤焰之威更强大，还是杀伐之力更强大？相辅相成。错了！你不知他本相。本相是何？ 我若还他本相，此事可否便了了？你回去就当没来过。可以。我知道你的痛苦，也知道你的愤怒。剑，王道，守正，立天地之威，守人心之本。然而，王道慈悲异想母，杀伐难免。杀得越多，杀心越盛。 最后本相也被淹没，不问是非，难辨善恶。王者之威不复存在，沦为杀戮利器，而你自己亦无能为力。大地包容，宽广无界，我以大地之力去其杀意，还其本相，使你竭尽周全。你可愿意？ 你血脉双生，但两个血统不能相融。圣邪巨剑本不能为你所用，适逢他被杀气淹没，你才能用心中的戾气来驾驭他。从今日起，你需要清除心中的戾气，才能将这上古神器发挥最大的威力。我已还他本相，你可以走了。我要知道我父亲的下落。 你不守信用。我的目的只有一个，不达目的不罢休。